火了80年才知道，原来火龙果皮才是宝，它还有珍贵物质花青素。果皮放锅里煮出抹蓝色，捞出西瓜皮，加30克白凉粉，搅拌均匀，倒入杯中，放凉就凝固了。加入牛奶，搅拌搅拌，一杯冬日解暑特饮，火龙果撞奶就做好了。